埔的丰田国小推展客家文化，采用沉浸式课语教学。课堂中以客语互动，让孩子们沉浸在客家话的环境里。天后宫它有什么特色？欢迎弟可以讲一下。好来，爷爷马给听一遍。上课的时候就是尽量用客语来教导小朋友，不管是国语啦、数学、社会。经过几个月的训练之后，让我发觉我可以讲得很流利。在家也可以跟阿公阿婆一点讲客话，这样也比较不会阿公阿婆讲客话，俺就不会讲。客家美劳课融入传统客庄元素，孩子们自然而然接近客家传统文化。剪得很好，懂音准哦。所以等一下你剪下来的时候，你再小心的把它贴到你的作品上面。小朋友其实透过这样仔细的观察，他就对于客家文化的认识就比较深刻，这样子。丰田国小的客家歌舞远近驰名，经常到各地演出，更是大小比赛的常胜军。但最大的成就莫过于孩子们的收获，让我对客家的语言有所认识，也让我更喜欢这个客家庄。努力的背后也有一些有趣的秘辛。舞蹈要蹲下来，蹲不下来，裤子太紧了，那时候就跌倒，然后我才知道我应该减肥，可是又减不下来。身处满是客庄元素的环境中，孩子们更能自然学习客家文化。上课喽！唔懂认真，唔懂认真，唔懂认真。